请收看《唯心世界》，混元禅师随缘开示。新圣教，台湾世界和平促进会所有会有李建士代表，啊，唯心圣教中华民族联合祭祖大典。所有李建士代表，啊，及当下禅机山仙佛寺婚事道场，印尼道场N6法师，苗栗道场圆义法师。啊，据各分寺道堂法师住处、讲师、佛会众等，阿弥陀佛。啊，今日今时，辛丑年恭祝阿弥陀佛佛诞，护国息灾。九九法会已经进入第二十二坛了，每一坛都有每一坛的真实意，每一坛啊，都在将当下世间人事物的真禅奥义啊，一一的解说开示。我们所开示的真禅奥义是要供养中华民族15,615姓氏诸祖灵，啊，来供养中华民族918位天主帝王总统朱建灵，啊，供养中华民族秦朝时期东渡日本。虚浮真人建国以来124位天皇朱建灵，还供养蚩尤后裔北移韩国桓崇天王以来202位天主帝王总统朱建灵，啊，以及供养中华民族改朝换代3762次大小战争，王蜀军民怨灵及世界816次
大小战争，王室军民怨灵。啊，我们也尊天法祖，啊，特别恭受了故府堂上历代祖先朱祖灵联位，啊，个人的礼节冤亲债主联位，啊，往生未满一年的菩萨联位，及家中无缘住宿英灵联位，啊，地基主朱联位，山河西涧，鹿头鹿尾，鹿海空，三界万灵，诸人位，啊，这得一一进入维新圣教禅机山仙佛寺千佛大禅堂，奉请端坐莲台，静心听闻，啊，世间一切因缘果报，即演绎到当下，法脉因缘。今天我们已进入了啊明朝时期，台湾当时的郑成功啊，来到台湾要建国，而来到台湾一起的大师刘国轩，刘国轩大师啊，他是大菩萨的化身，所以来到台湾，从台南登陆，啊，一边打一边跑，一边开山开疆辟土，来到了南投地区，在禅机山、国姓、这个甘子林啊的河口那里，啊，刚好这位大师刘国轩大师啊，在那里休息扎营。啊，在一天的啊下午，他就在河里面啊的大石头上，在那边休息了。啊，休息他进入空界，啊，顿悟。啊，赶快起来写了一首十二句的诗。这举望华山贵尊严，华山何事隔尊严，左唱右哭葬平上，南溪北港会岸前，湖海星辰来拱照，八百烟花列两旁，世世王侯将相帝，一脉无边看蔚然，九曲来朝去诸玄，挥手把门紧固守，可惜生欢雄霸聚，此地抛荒待时闲。
时代的贤人啊，来开发这一块圣地宝地。所以这首诗留下来了，传到社会啊，大家有钱有名望的，想要找一块宝地来作为居住啊，能够出王侯将相啊，没有钱的人也想说要来找那一块宝地，然后能够出头天啊，等等的啊，流传在社会，在民间啊，所以流到民国77年，我们郑天华子王禅老祖要我来买这块圣地来建设道场。当来到这里的时候，我发现这一块山区宝地不是非凡的宝地啊，我从内心里涌现出来啊，朗朗记住这一首十二句的诗，那我就一直在找，在找，找了一个多月，让我找到这一首诗。所以，我一对这一首诗。刘国轩大师他所留下来所提的宝忏，就是在讲当下这一块地，所以我就很高兴的，很感恩的啊，王禅老祖开示了要好好把这一块地的建设，要把它建设成西方极乐世界净土，它的瑞相来相归应。所以我一步一脚印建设，我不敢以世间法大兴土木啊，东挖西挖啊，这个会破坏地理，所以我就在江仙佛寺啊，一一的建设了符合易经风水的上圣新华。在整个的过程充满着神话，举望华山贵尊严，这块地在大雄宝殿的地方，向过去九九峰，九九华山贵尊严，华山何事隔孙烟，而这个华山九九峰啊，隔了一个很深的乌溪，乌溪就孙烟，
左仓右库帐屏上，左边有一个苍山，右边一个库山，左仓右库帐屏上，中间起点落脉到这里。啊，这个点就是王侯将相地。王侯，我以为啊，在这里盖了，我们可以出王侯。原来是王禅老祖的圣地，我终于理解了。那么这个地呢，九曲来潮去之前，从卜里出来的水，九曲水弯弯曲曲的流出去了，到台湾海峡。啊，贵州把门紧固守，水口有龟和蛇来守着这个气，贵州把门紧固守。一脉无变很蔚然啊。这个宝地是易经易道天机，你看也看不完，源远流长。可惜生欢雄霸聚，可惜这个宝地生欢就是众生无名，把这一块地过掉哎。啊，当时这个地方原住民在这里，啊，那所以呢，刘国轩大师把它形容说生欢过底家，此地抛荒待时闲呐。这块地在这里荒废了，在等待时代的贤人。开始我也没有想到说，就是我们维新圣教易经大学所有的维新弟子，他们的法号国位为贤士，王禅老祖三十天王啊，是我们易经大学法师讲师学员啊，在这个一生时代性世间国位为贤士，所以各位维新弟子，你们非常的荣幸啊，进入禅机山来这里学修啊，一面学一面修一面正道啊，世间当下。当下生就要成圣成贤成佛，所以今天我将这个天机密解开了啊，让各位同修们啊，你们有缘的人啊，可以进入维新圣教易经大学啊，来学修，啊，来学易经，啊，那我们当下生就能成圣成贤，就不必再受到各种的轮回。尤其当下法会
无量无边无尽数的列祖列宗诸祖灵啊，你们要到世间上来，你们可以依照今天我所讲的本愿进入唯心圣教来学修来修道，大家一起在每一生的时代性都能成圣成贤成佛啊，视为本愿啊。祝福各位阿弥陀佛。